主题叫做二项分布。那二项分布呢，一开始谈到两个名词哈，一个叫独立事件，一个叫重复试验哦。我们看一下它文字的叙述哦。对两个事件 A 跟 B， 如果 B 事件发生的几率呢，不因为 A 事件发生与否而受到影响的时候，我们就说这样子的两个事件叫独立事件。来，荧光笔抓一下独立事件。那独立事件哦，其实我们一年级就有这个基础哦。怎么判断两个事件是独立的呢？如果两个事件是独立的，代表它同时发生的几率会等于个别发生的几率相乘。来，把它画起来。那我可以问一个问题吗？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一个定义？它这个概念从哪里出来？啊，写个 key 好不好？这个概念从哪里出来的？从条件几率来的啊，对不对？然后我们写个简单的 key 哦。你条件几率应该有复习到哈。来，同学，这个叫做什么东西？在 A 题，这个叫做 P of B given A， 在 A 事件发生的情况底下，去看 B 事件所发生的几率。那这种条件几率就是样本空间会怎么样？会缩小。讲到样本空间缩小，我们上次有讲一个题目有没有？一个多选题有5个选项，对不对？啊，我完全不会做，我用猜的，猜对的几率是多少？1/31。那我同学会说，老师，那不是应该1/32吗？同学。这是条件几率，我们已知什么？至少有一个选项是正确的嘛。所以我们本来样本空间有32个元素，在已知这个条件的情况底下，样本空间缩小了，我们把全部选项都是错的这个情况排除掉了，听懂我意思吗？所以你看哦，这个叫做条件几率嘛。那条件几率根据我们以前教过的那个结果来看哦，它分母是不是 A 事件发生的几率？那分子是什么 ？A 事件跟 B 事件怎么样？同时发生的几率，对不对？好，那我们晓得什么叫独立？独立就是在 A 事件发生的情况底下 ，B 事件发生的几率会不会受到影响？不会啊，所以它还是等于谁？还是等于 P of B 嘛，对不对？那我们现在把分母的这个 P of A 把它乘过来，很自然而然的就得到了我们如何去判断哦两个事件是独立的一个准则啊。好，就是同时发生的几率会等于个别发生的几率怎么样相乘？好，这个概念是从条件几率的那个部分哦出来的哈。这个应该对同学来讲是很简单，没有问题。你自己复习应该有复习到这个地方哈。好，来，那我们现在接着继续看哈。他说，如果有一个实验哦，它可以重复一直不断的去做，而且每一次呢都是独立的，我们把这种实验哦叫做重复实验哈。好，比如说，我们看一下，丢一个硬币10次，连续丢。好，从袋子里面取球，取后都放回，连续5次，同时掷2个骰子100次。哦，这种叫重复实验。这个实验可以一直不断的去 repeat， 一直不断的去做。好，那这个很简单哦，我们就简单的带过去就好。来，请翻到22页，来翻过来。讲到这个独立事件哦，我们直接来看一下这一题随堂练习。来，这个随堂哈，我们带同学把这个题目把它看过去。这个随堂其实应该没什么，这给他1个赞就好，来给他1个赞。这些东西其实都跟学测有关哦。好，这个题目他跟你说有个人叫阿呆，还有一个图片好可爱，好像是个女生，对不对？阿呆是女生。阿呆，对啊，我不知道为什么阿呆是女生。他说阿呆这个女生呢，上学的时候要经过3处路口，在3处路口遇到红灯的几率分别是0.4、0.4跟0.6。那这3处的红绿灯号志均互相独立，互相独立4个字画起来，好，不会互相干扰了哈，互相彼此是独立的。求阿呆上学的时候，下面2个问题，好，这里要展现一下我的美术天分哈，我要来画。画呆。美术大家是什么？来，美术大师没反驳啊。阿呆要上学嘛，所以阿呆从家里出发来，画一个阿呆的家。我可以不画吗？画一下为什么？我可以画3条杆子表示3个。好，阿呆的家。阿呆在哪里？阿呆在这里。阿呆是一个女生哦。可以吗？这进不去吧？这家进不去啊。有点想象力好不好？然后他怎么进去？是聊什么比例啊？然后他头那么大。我看一下哦。他说有3处的红绿灯的号志哦，来3处分别是 A、B、C 号，好，随便的哦，这无所谓。来，
这个在 A 哦，红灯的几率是0.4啊，写一下来0.4，啊 B 是多少？0.4，C 呢是0.6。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下面两个问题哦。第一个问题，他问什么？接连遇到3个红灯的几率，这还用算吗？好，连续碰到3次红灯，第一个是红灯，而且第二个是红灯，然后第三个也是红灯，所以这个几率就把它乘起来就好了。所以就0.4乘0.4，再乘0.6。好，这答案多少？你自己算好不好？等下这没有问题吧？好，这几率会不一样，我想知道。啊，哪里？为什么红绿灯的几率是描述长短？我知道为什么会这样，我也忘了在。来，这个算出来多少？你帮我算一下，还是你翻到后面看答案？真的，这个应该还好。0.4乘0.4乘0.6。0.06有那么小吗？0.0，要去你说多少？0.096。好，那第二小题 ，Hello， 来，我们看第二小题哦。第二小题他跟你说，第二小题说不定有同学不会写，最多只遇到一次红灯的几率，来，这句话画起来。最多只遇到一次红灯，那这种情况同学有几种，你知道吗？有可能比较极端的就是3个都是什么灯？绿灯嘛，或者是什么情况？2个绿灯，然后一个什么？1个红灯，可以吗？好，我想这个应该很简单嘛。他题目说最多只遇到一次红灯嘛，情况有4种哦。你说老师为什么情况4种？3个都绿灯是一种情况。2绿1红，那个1红可能是第一次或第一个嘛路口或第2个路口或第3个路口遇到红灯，所以这个写这个好像有点麻烦，有比较快的方法。来，这跟反面都一样。 3个都绿灯哦，3个都绿灯就是0.6，写一下好了啦，列一下式子，乘0.6乘0.4，好，加上2绿1红，如果第一个遇到红灯就是0.4。它后面2个都是绿灯，就是0.6，再乘0.多少？4。你把它算出来，你把它写一下。我觉得这好麻烦。那这个如果第一个是绿灯0.6，然后0.4，最后一个是绿灯来0.4。好，那有可能是最后才遇到红灯哈，所以是0.6。乘0.6，再乘多少？0.6。这种题目好像没有什么其他的方式可以做了嘛，就是这样讨论，然后去做这样而已。好像没有办法用什么反面做法去处理，就只能这样土法炼钢，去把它算出来。然后看一下有没有算错哈，这题目是蛮无聊的。0.6、0.4，看一下0.6。应该式子是没有列错的哈。好，来，那式子没列错，同学算出来是多少？你可以算一下，或者你翻到后面的解答，真的，你翻到后面去看一下那个解答哈，答案是多少？来多少？来问于心好了，你帮我看答案多少？0.52，你是看解答的对吧？大家都懒得算。其实这个会算就好了啦，好不好？这个会算就可以，这其实没有什么。段考会出这个？可能哦，有可能。我觉得这个好麻烦哦。那有点麻烦而已嘛。其实我没想到，我在你们心目中是一个看起来有点严肃的人。没有啦，一开始第一开始，所以我是那种命恶心善的人，是吧？没有心善的话，
也没有心善，有没有心善？我天哪、我以为我是个好人。那你一开始干嘛这么凶？我没有凶啊，我一开始对你们很好啊，那我对谁凶？来，接下来翻到23页哦，我们要进入今天的非常重要的主题。来，接下来翻到23页，来，请同学看到文字的叙述，仔细听哦。在几率理论里面，最常见又最有用的观念之一叫做伯努利实验。来，把伯努利实验5个字画起来。有时候翻译叫做白努利实验哦。那这个伯努利或白努利呢，其实是一个人的名字，他叫做本努利，对不对？那我跟你说，这个本努利不是只有一个人，他是一个 family， 他的兄弟姐妹啊、亲戚朋友都是伟大的数学家跟物理学家。好，他不是只有一个人哦。像你看旁边那边有个图形，有没有那个图案？那个人叫做雅各布伯努利，对不对？我跟你讲，看起来就有肥宅，有没有？胖胖的数学都不错哈。好，那我跟你说，这个伯努利哦，这个旁边这个肥宅这个伯努利哦，他就定义了一种东西。来，我们看一下我们课本的文字叙述哦。他定义了一种叫做伯努利的实验，英文叫 Bernoulli trial。那什么叫伯努利实验呢？仔细听哦。如果今天一个实验只有2种可能的结果，好，叫做伯努利实验。那他会把这2种结果，其中一种定义叫做成功，另外一种定义叫做失败。下面有举例，比如说我丢一个硬币，丢出正面叫成功，那反面叫失败。抽签，对不对？抽中有奖签叫成功，其他的情况叫失败。篮球罚球，罚进去叫成功，罚不进叫失败。所以这种只有区分成成功还有失败的这种可以重复做的试验哦，叫 Bernoulli trial， 叫伯努利实验，听懂吗？好，那现在我们来做下面的这个23页的这个例题2哈。这个例题2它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哦。来，这个你不要翻到后面去哈，我们直接来做这一题。这个例题2，同学给他2个赞。我说明一下他的想法哈，其实同学都会做。好。你就直接把我写的东西哦写在下面哈。在看这个例题2之前，它上面好像还有一段文字哈。来，同学，这个文字我想我们也来看一次哈。他说，很多的试验都可以看成是重复很多次的伯努利实验。比如说丢一个硬币20次或罚球5次。那同学你知道每一次的伯努利试验是不是都独立的？比如说我这一次罚球进不进？跟我下一次罚球，理论上来讲应该是不会互相干扰，应该是有干扰，但是我们就假设到不互相干扰嘛。好，你看哦，每一次都是互不影响，是独立的。那第二个就是说，每次实验成功的机会都是相等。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例题2哈，他说有个人叫阿丁，罚球的命中率2/2，每一次罚球的结果都是独立的情形。来，独立2个字圈起来，独立啊，每一次罚球都不会互相干扰哈。那么请问他罚5球中2球的几率是多少？那这个题目其实我分成2个步骤来做。来，第一个步骤，来跟着我一起写。假设罚进叫做圈，罚不进叫做叉。同学，那我现在黑板上写圈圈叉叉叉，其实它刚好对应的一种情况，对应的什么情况？前2次罚进，后2次没有罚进，听懂我意思吗？那同学我问你，2个圈3个叉做直线排列，这个叫做什么东西？有相同物的直线排列。那每一种排列的方式，是不是都刚好对应到一种他把球投进去的一种情况？它有一个一对应的效果。所以这两个圈跟3个叉，他们可以做什么？他们可以做一个排列的动作。来，跟着我一起写哈，他们是可以做排列的动作。来，那第2个步骤，我们就准备要写出这一题的答案哈。所求。来，同学，那你现在看这边哦。如果是上面这个情况啊，前面2次投进，后面3次没投进，每一次的投球都是独立的一个事件，那同时发生的几率等于个别发生的几率相乘，所以前2次投进这个几率是2/5的平方，可以吗？后面3次没有罚进，几率是3/5的几次方？3次方，知道这个意思吗？好，可是你晓得哦，同学，
2个圈3个叉做直线排列，方法数有几种？有相同物的排列怎么写？5阶，然后相同物的阶数要除掉，2个一样要除2阶，对不对？3个一样要除几阶？3阶，对不对？这每一种是不是它的排列的方式有这么多种？那每一种的几率都这么多，对吧？好，它每一种排列的方式都对应到为什么它把球投进去的一个方式嘛，它有一个一一对应的效果在里面。好，同学，那你告诉我，5阶除以2阶、3阶，其实排列组合你学的不错啊，它可以写成什么东西？没错，它可以写成 C5 取2，有没有？所以这个就对应到我们之前所教的这5次的独立的 Bernoulli trial 里面，这5次独立的伯努利实验里面，对不对？它5次要成功2次，头5次嘛要命中2次，所以前面是不是要先写 C5 取2？到底是哪2次成功？要把那2次选出来。那成功的几率是2/5的平方，好，因为2次嘛，所以是2次方。啊，失败是3/5，啊，3次失败，所以就3次方。这样子你会了。那这个算出来的几率哦，我有翻到后面去偷看，这个答案是多少？这个答案是625，这是多少？216，这样可以吗？好，这个很简单哈。好，那我们这个例题2哈，很快的就看过去。接下来，请你翻到后面来，翻过来，翻过来，来，翻到后面哦，同学，你看到他这个课本解答写得非常的精美哦，他还给你画2个可爱的小篮球在那边，有没有看到？好，你看他把所有的情况供 C5 取2种，好，那每一种的几率都一样，他把它写得非常详细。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后面的随堂练习哈，来，这个随堂我们给他1个赞就好了，来，我下来。我们马上来解这一个题目啊！来，这个随堂练习给他1个赞。好，这个题目我们看一下哦。他说丢一个均匀的硬币7次，球恰出现4次正面的几率。哎，同学这一题我们直接来嘛，好不好？来，直接来告诉我们前面要写什么？7次里面要成功4次嘛，出现正面如果叫做成功，啊7次要成功4次，所以前面要写什么？C 多少？7取4嘛，7次里面选4次出来成功，因为它是均匀的硬币，所以成功的几率是1/2，有4次成功，所以是1/2的4次方。那失败有3次，所以后面再乘1/2的3次方。等一下，这样子是不是答案就出来了？知道我的意思吗？对不对？丢出正面叫成功嘛。好，啊，每一次都是一个独立的Bernoulli trial。好，那这个答案算出来是多少？我看一下啊。下面是2的7次方，2的7次方是多少？128，128。C7取4就是C7取3，7乘6乘5再乘以6，所以是35。好，128分之35，这个应该 OK 的。好，24页随堂练习就这样子，好，就把它处理掉了。这样有没有问题？这很快嘛，好，这没有什么东西的。来，你想一下啊。那个下个礼拜孟鲁就回来，然后艺林这2天也去台湾去做检查。所以我们等全班都到齐应该很快我们就可以开始上复习的东西。真的，我们等全班到齐，孟如下礼拜就回来，他请到8月中了。来，那同学你翻到25页，来，你翻过来25页，这里要进入我们今天一个非常重要的主题。好，来这边要麻烦同学跟我一起写笔记哦，你写在上面好不好？上面，我这里要介绍一个很重要的东西，高中就要把它教好。